一生一次的婚礼，大家都想要留下最美好的记录，但是偏偏很多新人是遇上了魔鬼摄影师，不是事后迟迟拿不到照片呢，就是拍出来的成品实在是质感不好。难道拍摄婚纱真的只能靠运气吗？有专家就说了，一个月拿到照片是合理的，要仔细打听摄影师的口碑，签约分期付款，就能够避免婚礼的美梦变成噩梦。要笑，要笑，笑多一点。拍婚纱，一辈子一次的美丽回忆，很多人换来的是一肚子气。原因就是因为现在所谓的摄影师太多了，你找到的真的可靠吗？到我自己的那个录影师跟后制人员是不同的，那所以是剪辑出来效果可能就没有那么好。那这个合约上并没有载明，完全没有。事实上，一年发生的婚纱摄影纠纷高达500件，常见的问题包括了摄影师燃料不及、临时更换摄影师，或是要求加价，还有作品不满意、延迟交件等等，都让很多人的结婚美梦变噩梦。进场整个就是爆掉啊，然后或是该拍的东西都没有拍到啊，一些很重要的，比如说有店家、有作品。比较有保障，因为你至少出了什么问题，你还找得到人。那付款方式，我们是比较建议说，当然定金先收啊，然后拍完的时候收一部分，到整个交件的时候再收尾款。消保会和有经验的摄影师都建议，钱别一次给清，才分段付费才能保障权益。另外，拍照细节务必白纸黑字在契约上写清楚，减少模糊地带，多一份细心，才能真正为婚礼留下美丽回忆。